我们现在要开始上的东西叫做声音。第一件事情是要教声音是怎么来的。在我们的物理上，我们说东西有声音是借着一些介质将一个所谓的声波传到你的耳朵里，你会听到的呢，就叫做声音。那我们讲课的时候，我们讲耳朵以外的事情，耳朵以外的事啊，所以声音是要靠介质传播，声音是一个力学波。那怎样才会有声音呢？在物理上说的法是，要有东西震动，要有介质传播。有的参考书会写着急速的震动，会加急速的原因是因为如果你不够急速，你就听不到；太过急速你也听不到。这个范围后面会讲到，所以有人会写要急速的震动啊，才会有声音。所以呢，像我们有人会举这样子的例子给你看，说像这样的例子，这样叫做震动。没声音，因为不够急速，不够急速啊，要够急速才会有声音。好，那还有介质传播，要有介质，要有东西震动。有些例子，这个是一个通草球，不过你们现在大概不知道什么叫通草了，想成保育绒球就好了。然后吊着，敲着音叉，靠过它会叮叮叮叮叮的弹跳，表示音叉在震动。下面一个例子，我们以前就有举给学生听过，现在课本有明示，课本已经有明示这个例子，就是呢，来，把他的手放在这里，我现在讲话有声音，你就觉得自己在震动。没有震动就没有声音，没有声音没有震动。有震动才有声音啊，还有就让它有声音。这个我们以前就跟学生举过了，那现在课本有明示。还有说别的做法了，什么在那个鼓上面放些小米粒了，啊，敲鼓要像个当当当跳来跳去了啊，类似的。还有我们做实验要做的，敲个音叉把它放到水里面去，这个我们做实验会做这件事情啊，显示它要有震动，所以要有震动才会有声音。除了要有震动之外，还必须要什么？介质传播。这个是好像是波义尔做的实验啊，里面有一个电铃，当当当当当在响，然后呢把它抽气抽出来，随着你的气越抽越多，逐渐变成真空，它的声音就越来越小，声音就越来越小，最后抽到真空就没声音了，因为没有介质把这个波动给传出来，所以这要证明要有介质才会有声音，有介质声音。所以有声音在耳朵以外面的条件，耳朵以外的条件两个：一有东西震动，二有介质传播。OK， 有介质传播。所以那我们上课啊，我们教你的传播的介质都是讲空气，固体也可以传声波，液体也可以传声波。你潜到游泳池的下面，还可以听到上面有出声音，表示液体也可以传声。但是我们通常在我们上课的时候、考试的时候，我们是没有管这个的，我们只管那个空气传声音，所以我们讲的是空气传声的状况。OK。所以就问了一个傻问题，月球没有空气，那人怎么讲话？倒过来先讲另外一件事啦，有些科幻电影演的是太夸张了，两艘太空船在那边打来打去，砰了砰了砰了，好大的爆炸声。问题是太空你听到爆炸声听不到，没气体，没人传播，对，就是它蹦掉，那什么声音都没有。就像影电影就太奇怪，听到砰砰砰砰，然后都没声音，缺乏声光效果，只要制造点变啊变啊变啊，而制造点的量是完全听不到的。OK， 好，但问题是，那太空人怎么办？他没有光，月球上的太空人那怎么办呢？怎么办呢？
怎么办？停车站借问，请问怎么办？我们请可爱的26号，26号不在，换一位叫做22号，不在，为什么也不在？为什么都运气那么好？今天果然不是我的日子。34号，在，34号，要无线电，什么？哎，我们，你说什么？用无线电了。好，请坐下。理化的讲法叫做电磁波，无线电就是电磁波。电磁波需不需要介质？不用，所以它就可以靠讲话，透过仪器转成电磁波送过去，接收，再把它转成你会听得到的声音，这样子就跟我们的收音机的意思类似了啊。我讲话对着广播电台对着麦克风讲话，讲完话之后经过仪器转成电磁波，然后传传到某个地方，然后接收下来，再经过仪器把它转成我会听到的声音，就这样子。所以呢，就是好，这一段的重点就是请你记住，产生声音有两个条件，一要有东西震动，二要有介质传播，这就是我们这一段的重点。OK。